前我出门之前，工具包里面要带这么多的工具啊，放在工具包里啊又重又累。你接什么样的线，还要用什么样的工具，太麻烦了啊！你看我现在工具包里啊，只带这么一把多功能保险钳就够了。这是新款21合一的多功能保险钳，一把顶多把，采用优质各反钢锻造，护套线往这个分线孔里轻轻向前推，就能把线分开，不伤里面的线皮，还可以压各种型号的接线端子，还可以用它绕线，把线插进去，同时并2根、3根、4根线都没问题，还能断铁丝、铁钉，非常轻松。还可以削多种电缆皮，不论是硬线还是软线，剪线嘎嘣脆，薄线皮也很丝滑，刀口标准，不伤线须，还可以拧螺丝，接线备上一把很方便，而且价格也不贵。普通的钳子想要拆卸角磨机压板是不可能的。来看一下这款多功能28合一扳手拨线钳，头部扳手的设计可以轻松拆卸角磨机压板，一把好用的工具，满足您多样化的拆螺丝、上螺丝、卸螺丝、加力杆辅助功能，拆卸内6角螺丝，省心又省力，还能断螺杆，操作非常简单，轻轻一夹，你看吧。螺杆就断好了，又能同时绕4根硬线，轻轻转2圈，紧密又结实。护套线插进一字孔就可以把线分开，还不伤害里面的线皮。这里不用任何小刀就能削各种电线电缆皮，还有刀口标准又锋利，拨软线不伤线丝，拨硬线不伤线心，剪切也非常锋利。无论是剪软线还是硬线，刀口非常平整，既能满足压多种型号的线端子、线鼻子。就这款多功能扳手拨线钳是您不可或缺的工具。